老头儿，哎，你知道什么叫黑粉吗？不咋太懂。黑粉就是 YY 上骂人的那些人，各个直播间都有骂人的那些粉，叫黑粉。啊，那叫黑粉呐！你懂了吗？这回懂了。我这几天发自肺腑的想了一首歌，这个啊歌的名字叫《黑粉之歌》，也是啊！通过自己一首改编的歌曲，就是《大笑江湖》，通过《大笑江湖》改编的一首歌叫《黑粉之歌》。我给黑粉写了一首歌，因为啥呢？他别管他是什么粉，他毕竟是 YY 的粉丝，这首歌送给黑粉啊，希望黑粉们能够喜欢，也希望这个不是黑粉的白粉们多多点赞、转发、评论，这首歌送给你们。哎，哎。黑粉他家的真料，火爆的兄弟都知道，八嘎鸭绿的小黑粉有能耐你别跑，我们在这里看热闹，我看你还能有啥招。波浪海啸飞地高，黑粉就在水上漂，啊啊啊啊啊，严丝不牢骚，啊啊啊啊啊，插翅也难逃，啊啊啊！这回完犊子了！啊啊啊啊！死了！狂风暴雨波滔滔，山崩地裂带海啸，谁最难受谁知道？再来一次也挺好。喝福福射射的高，射的黑粉中毒了。我们兄弟鼓鼓掌，黑粉早晚得灭掉。我就是想保持身后背。行吧，这首歌唱的可以，有气质不？有。黑粉能不能别装逼了？以后啊，不能装了，再装逼上2879来，火宝给你们唱首歌，你们就明白了。实在不行，哎，这首歌治不了你们，以后下回给你们录哭器官。别忘了给我们爷俩转发、评论、点赞。2879永远欢迎你们，谢谢。